你知道吗？有人花了上万元买各种保健品，吃了一堆营养补充剂，结果身体还是虚弱无力。但有些人每天早上只喝一杯简单的饮料，气色却越来越好，手脚不再冰冷，睡眠也改善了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我行医40多年，看过太多这样的案例，30岁的年轻人，身体状况却像50岁。他们来找我时，总是拿着一大袋保健品，问医师：我吃了这么多，为什么还是这么累？答案很简单，也很残酷：你吃错了，或者说你的身体根本没办法吸收这些东西。为什么？因为现代人的身体已经变得又冷又湿，就像一个炉火快要熄灭的厨房，你再放多少食材进去都煮不熟。今天我要跟你分享一个古老而有效的方法。这个方法不需要花大钱，不需要买昂贵的进口保健品，只需要4种平凡的食材：蜂蜜、姜汁、海盐、温开水。就这4样东西组合起来，效果却胜过你柜子里那些昂贵的胶囊。但是请你一定要看到最后，因为这个方法虽然简单，却有很多细节，少一个步骤，效果就会大打折扣，错一个顺序，甚至可能产生反效果。我见过有人喝了这杯饮料后，觉得喉咙前燥，就说这个方法没用。后来我一问才知道，他用的是假蜂蜜，水温还烫到60度，这样当然不行。所以请给我15分钟，我会从头到尾把这个方法的原理、做法、注意事项全部讲清楚。如果你能认真听完，并且照着做，我相信你会发现，原来养生可以这么简单、这么便宜、这么有效。现代人为什么越来越虚？为什么花了那么多钱，身体还是不好？答案就在寒、雨、湿这2个字。接下来我会一步步告诉你，插入互动提示。在我们继续之前，我想知道你在哪里收看这部影片，请在下方留言。如果你有任何问题，也欢迎提出来。别忘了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我们分享的最佳健康建议。我想知道你是否正在关注这支影片。如果你觉得这些内容对你有帮助，请在留言区打上数字1，如果没有，请打上数字0。让我先问你几个问题：你是不是每天都要喝一杯手摇饮，冰的、去冰的、微冰的？你是不是一整天待在冷气房里，很少流汗？你是不是习惯吃宵夜，尤其是火锅、烧烤、炸鸡配啤酒？你是不是长时间坐着，很少运动？如果你住在台湾，你一定骑过机车，风吹雨打，寒气从毛孔直接灌进身体。冬天的东北季风，夏天的冷气，还有那些冰凉的饮料，一点一滴的把我们身体里的热能偷走。这就是现代人的生活，方便舒适，但也让我们的身体变得又冷又湿。中医讲寒气进，湿气流，阳气被夺。什么意思？就是当你的身体变冷了，湿气就排不出去，湿气累积久了，就会阻碍气血运行，让你的身体机能下降。你有没有这些症状？手脚冰冷，容易疲倦，胃胀气，大便不成形，女生月经来会痛，肚子总是松松软软的。这些都不是因为你老了，30岁的人也会有这些问题，这是因为你的阳气被偷走了。阳气就像身体里的太阳，太阳不见了，身体就阴冷潮湿，什么病都容易找上门。那要怎么办？答案很简单，把阳气找回来。而找回阳气的第一步，就是从脾胃开始。让我用一个比喻来解释，你的身体就像一辆车，阳气是引擎，脾胃是油箱。如果油箱是空的，或者油的品质不好，引擎就发动不起来。中医说，脾胃为后天之本，
气血生化之源。什么意思？就是说你吃进去的食物要靠脾胃来消化、吸收、转化成气血，气血足了，阳气才会旺。但如果你的脾胃功能弱了，就算吃再多营养品也吸收不了，就像一个炉火快要熄灭的厨房，你再放多少好食材进去，都煮不熟。那脾胃为什么会弱？第一，因为寒。你每天喝冰饮，吃生冷食物，就像往炉火泼水，久了火就熄了。第二，因为湿气重，脾胃就运化不良，就像厨房潮湿，火升不起来。第三，因为过劳，你熬夜压力大，吃饭不定时，脾胃就疲惫了，就像引擎一直高速运转，没有好好保养。所以养生的第一步不是去买昂贵的补品，而是先把脾胃养好，脾胃好了，阳气自然就旺起来。而养脾胃最简单、最有效的方法，就是每天早上喝一杯温暖的饮料。这杯饮料要能温阳、祛寒、化湿、补脾。听起来很复杂，其实不会。你只需要4种食材：蜂蜜、姜汁、海盐、温开水。这个组合，古人早就用了几千年，现代科学也证实了它的效果，而且做起来只需要5分钟。有人说，养阳就是养命，这句话一点都不夸张。接下来我就要告诉你，这4味平民食材怎么组合起来，胜过万元补品。现在让我揭晓这个配方的秘密。第一味，蜂蜜。蜂蜜性温，能补中益气，润肠通便。古人说，蜂蜜调百药，它不只是甜味剂，更是整个配方的和事佬，让其他食材的效果更温和、更持久。第二味，姜汁。生姜性温，能温中散寒，发汗解表。姜是最便宜的还阳药，它能把身体深处的寒气赶出来，让阳气重新流动。第三位，海盐，不是一般的精盐，而是天然海盐。海盐含有微量矿物质，能入肾补肾。阳中一说，咸入肾，一点点海盐就能把药效引到深处。第四位，温开水，水温要刚好，大约40度。太烫会破坏蜂蜜里的酵素，太冷则无法温阳。这4味东西单独用都有效，但组合起来效果就加倍了。中医讲君臣佐使，每一味都有它的角色。姜是君，负责温阳；蜂蜜是臣，负责补益；海盐是佐，负责引导；温水是使，负责调和。4味合方胜过单味100倍。但请记住，一定要用真蜂蜜、天然海盐。如果你用的是假蜂蜜或精制盐，效果会大打折扣。有人问我，医师这么简单的东西真的有效吗？我的回答是，越简单的东西越接近自然，越接近自然的东西对身体越好。原来平凡的食材也能成为仙方。你可能会问，这是不是只是传统说法，有科学根据吗？有的，而且越来越多研究证实，这个配方确实有效。首先，关于体温，医学研究发现，体温每降低1度，免疫力就降低30%，而现代人的平均体温比100年前低了0.5度。这代表什么？代表我们的免疫系统比以前弱了。姜汁能提升体温，促进血液循环。研究显示，喝姜茶后，体表温度会上升，代谢率也会提高。其次，关于肠道，现代医学发现，肠道里有数兆细菌，它们影响我们的消化、免疫，甚至情绪。蜂蜜含有益生元，能帮助好菌生长。海盐则能平衡电解质，促进肠道蠕动。再来，关于代谢，当你的身体温暖了，代谢就会加快。这不是说会让你瘦，而是说你的身体能更有效地利用营养排出废物。
最后，关于压力，姜和蜂蜜都有抗氧化成分，能对抗自由基，减少身体的发炎反应。当发炎减少了，你就不容易疲倦，精神也会变好。所以，这不只是老祖宗的智慧，也是现代科学认可的方法。当然，这里要说明一下，本内容仅为保健知识分享，并非医疗建议。如果你有慢性疾病，请先咨询你的医师。好，理论讲完了，接下来我要告诉你怎么做，以及一个真实的故事。让我先跟你分享一个真实的案例。胡奶奶今年68岁，住在新竹。她来找我的时候，主要的问题是手脚冰冷，晚上睡不好。她说，就算夏天开冷气，她的手脚还是冰的，晚上要穿袜子才能入睡。但孩子睡得很浅，一点声音就醒。我看了她的舌头，舌苔白腻，舌体胖大，有齿痕。这是典型的脾胃虚寒、湿气重。我教他每天早上喝这杯饮料。一开始他半信半疑，但因为材料简单，他愿意试试看。2个星期后，他回来复诊。他跟我说，现在早上起床，觉得身体暖暖的，手脚不像以前那么冰了，睡眠也变深了，可以一觉到天亮。他很开心，问我，医师，这么简单的东西怎么这么有效？我跟他说，因为你的身体需要的就是这些简单的东西。现在让我告诉你怎么做。步骤1，准备新鲜的生姜，榨出5毫升的姜汁，大约是1小汤匙。如果你不想榨汁，也可以把姜磨成泥。步骤2，在杯子里放1小撮海盐，大约是你3根手指捏起来的量。步骤3，加入1汤匙蜂蜜，记得要最后才加蜂蜜。步骤4，倒入温开水，大约200毫升，水温控制在40度左右，不要用热水，因为高温会破坏蜂蜜里的酵素。搅拌均匀，趁温喝下。就这么简单，5分钟就能完成。但是喝的时间很重要。最好的时间是早上7点到9点，这个时段是胃经当令的时候。什么意思？就是说这个时候你的胃最活跃，消化吸收能力最强。就像汽车加油，要在引擎启动的时候加，效果才最好。你要空腹喝，然后等20到30分钟再吃早餐，这样这杯饮料才能充分发挥作用。那谁适合喝？如果你有这些症状，手脚冰冷，容易疲倦，胃胀气，大便不成形，怕冷，脸色苍白，那这个方法很适合你。但谁不适合？第一，糖尿病患者要小心，因为蜂蜜含糖。如果你有糖尿病，请先问过医师。第二，如果你是阴虚火旺的体质，就说你常常口乾舌燥，手心脚心发热，晚上盗汗，那姜可能太燥了，不适合你。第三，如果你正在发烧、喉咙痛、有急性发炎，请先不要喝，等症状缓解后再开始。第四，如果你是湿热体质，就是说你口苦、舌苔黄腻、大便黏臭，那也要先调整饮食，不要急着喝这个。如果你有慢性疾病，请先咨询你的医师。开始喝之后，请注意观察身体的反应。好的反应包括：第一，口气变清新了，这代表你的消化系统在改善；第二，大便变规律了，每天早上喝，通常中午前就会想上厕所，这是正常的，代表肠道在蠕动；第三，身体微微出汗，这是好事，代表身体在排湿气；第四，手脚变温暖了，这是最明显的改变，通常1到2周就能感觉到。这些都是身体在排湿、在苏醒的讯号。但如果你出现这些状况，第一，喉咙前燥、口舌生疮，这代表姜可能太多了，或者你本身体质偏热，这时候请把姜汁减半，或者停几天。第二，胃部不适，
可能是空腹喝太刺激了，你可以先吃几口东西，再喝这杯饮料。第三，拉肚子，这可能是海盐放太多或者蜂蜜太多，请减少一点分量。记住，每个人的体质不同，你要学会听身体的声音。如果身体觉得舒服，就继续；如果不舒服，就调整。养生不是硬套公式，而是找到适合自己的方式。现在我要给你一个挑战，连续21天，每天早上喝这一杯，21天之后，你会发现气色变了。为什么是21天？因为研究显示，养成一个习惯至少需要21天，而且身体的改变也需要时间。你不会第一天喝了就立刻变健康，但如果你坚持21天，你会慢慢感觉到不同。我建议你做个记录，每天早上喝完之后，记录3个指标。第一，手脚温度是冰的、凉的还是温暖的？第二，睡眠品质，昨晚睡得好吗？有没有一觉到天亮？第三，肠道状况，大便顺畅吗？有没有胀气？把这些记录下来，21天后你回头看，就会发现变化。这不是一夜奇迹，而是一场温暖的修复。你的身体需要时间来回应你的照顾，就像一个受伤的人需要时间疗愈。所以，请给自己21天，不要放弃。每天早上，当你喝下这杯温暖的饮料，告诉自己，我在照顾我的身体，我在为我的健康投资。这是一个小小的仪式，但它会带来大大的改变。说到最后，我想跟你分享一句话：阳气在，人就在；阳气足，心就安。这不只是中医的理论，也是生活的智慧。当你的身体温暖了，你会发现心情也变好了，因为身体和心灵是相连的。当你不再手脚冰冷，不再疲倦无力，你就有更多的精力去做你想做的事情，去陪伴家人，去实现梦想，去享受生活。养生不是为了长命百岁，而是为了好好活住，每一天都能充满活力的度过，每一个早晨都能精神饱满的醒来，这才是真正的健康。所以从明天开始试试看这个方法，给自己21天的时间。如果你觉得这个方法对你有帮助，请分享给你的家人和朋友，让更多人知道原来养生可以这么简单。也别错过我们的下一集影片，我会分享糖尿病患者专用的替代配方，以及其他体质的人可以怎么调整。记住，保阳、保命也保幸福。谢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次见。